木叔看到网上有些媒体在讨论美国可能要打伊朗的问题，一个理由是美国在谋划数十万大军从多个方向袭击伊朗。其实如果按照这个逻辑，十年前木叔在报道伊朗核问题的时候，美国就做过类似的计划了，但十年内都没打起来，所以这不能算是美国要打伊朗的一个证据。木叔给网友泼冷水子后，告诉一些美国打伊朗的三个动向，根据这些才能判断军事行动是否要展开了。第一，伊朗的浓缩铀技术提高到了新水平。第二，美国在达林第五舰队的军事活动开始变得频繁。第三，美军开始对中东基地的人员进行警告和撤离。从第一点看，这是伊朗核计划突破的关键。如果浓缩铀比例超过 90% 的武器级，同时伊朗大量离心机开始运转的话，这就意味着伊朗核计划突破了瓶颈期，很可能距离生产核武器一步之遥。这时候如果伊朗继续嘴硬，美国人肯定会打击。即使美国人下不了决心，以色列也会身先士卒。从第二点和第三点看，这是战争的必要准备。毕竟伊朗是地区大国，远程投放能力很强，美国不可能完全不准备就打伊朗。所以战前的动员、必要的后勤保障、适当的军事训练和无关人员的撤离与提醒等都会出现，这是任何战争都会存在的系统工程。目前看不到这些迹象，就证明美国还没准备用武力和伊朗摊牌。当然这也说明美国人还是比较自信的，相信伊朗人不会先发制人。事实上也如此，伊朗没有任何先攻击美国的理由。他们目前国内经济一团乱麻，叙利亚战场也受到俄罗斯和以色列的压力，财政状况比较差，不敢轻易对美国动手。显然在目前对伊朗制裁还在紧锣密鼓准备中的时候，美国是不会轻易对伊朗动武的。一个例子是美国还没制裁，伊朗内部就接二连三的出现民众抗议和示威，这已经显示出压力对伊朗产生了作用。一旦更强大制裁出现，伊朗内部的变化或许会更明显，美国应该会了解此事，并且会用非军事手段积极促成此事，军事并非第一选项。既然美国和伊朗都没有打的意愿，那么伊核问题只能按照美国以压促变的逻辑进行了。那么什么是美国以压促变的政策呢？而言之，以压促变就是通过经济制裁让伊朗产生变化。变化分两点，一是伊朗内部局势动荡或者政权出现问题，比如最近伊朗不少老百姓走上街头抗议经济政策的；二是伊朗对美国的态度发生变化，由抵制谈判到坐到谈判桌前重新制定新的伊核协议。这两个变化无论发生哪种都是美国的胜利，也都比美国动用军事力量打击伊朗更有效。那么压力来自哪里？就是美国对伊朗的制裁。8月7日开始了第一波制裁，11月4日的第二波制裁会按时生效，这意味着伊朗的油气出口将面临巨大挑战，美国给伊朗的压力会前所未有。正因制裁还在进行，所以军事手段还没有提上议事日程。用句俗语说，钱能解决的问题都不叫事儿，钱都解决不了才能用拳头，这是很多人在人际关系方面信奉的准则。其实在国际关系也类似，木叔反复说的一个道理是，国际关系在某种程度上就是人际关系的反应，美国与伊朗关系也可以被套用。木叔的观点很简单，目前美国不对伊朗动武是因为经济手段还没用完，也就是说制裁等手段还可以对伊朗契合施加影响，而一旦伊朗明显具备核武器的计划并与美国等国际社会彻底决裂后，美国一定会动武。用一句老话叫伊朗出来混迟早要还的，或者是不吃不报时候未到。核武器毕竟是与其他武器不同的一种被严格禁止的战略威慑武器，如今已经不是几十年前国际法缺失的年代，是个国家又能力
就可以生产原子弹的时候了。不同的国际发展阶段，世界就会有不同的规约存在。这也和人际关系类似，你小时候穿的衣服只适合当时，长大了如果还穿开裆裤，不仅可笑，而且会被别人当成疯子。伊朗如果还认为过去可以制造核武器，现在也能制造的话，自然就会被国际社会当成疯子而绝对孤立。有必要给大家梳理一下近些年的核问题，有利于各位对这个问题有所了解。其实最近一波因为一核问题起波澜已经是第三次了。第一次是2002年哈塔尼当总统的时候，他与如今的鲁哈尼是一个派系的，双方和西方合作把伊核问题压下去了。当年的鲁哈尼就当过一段伊朗首席谈判代表，因此与西方合作的态度还是相对积极的。第二次是2005年内贾德当总统的时候，这哥们也干了八年。就是在这期间，他作为哈塔尼的反对派也是强硬派的代表人物，把之前与西方达成的协议撕毁了，重启了浓缩铀计划，伊朗核问题由此再度爆发。2006年到2012年，联合国推出了四份制裁伊朗的决议，伊朗走上了对国际社会之路。随后2014年鲁哈尼上台，又与西方达成伊核协议，风波才落下。第三次就是如今，美国退出伊核协议，伊朗强硬以对，甚至最高领袖不惜号召进行高浓缩铀生产，欧洲傻眼了，两边磨合。目前这次伊核危机的走向还在深度演变中，可能缓和，也可能恶化。第一次与第二次伊核危机的时候，伊朗都没有生产出核武器，但是在第二次确实具备了提炼高纯度浓缩铀的能力，这是核武器的基础。所以目前伊朗人是否还保留这个能力，国际社会不清楚。伊朗革命卫队的阅兵是美国的要求，就是国际原子能机构 IAEA 等，一定要把这件事查清楚，不然非常危险。以色列的摩萨德偷出来的伊朗核文件则透露了不乐观的消息，那就是伊朗人之前确实秘密转移了一些与核计划有关的东西，这是促使美国退出伊核协议的很重要原因。伊朗背着国际社会搞小动作，说明他们只是利用伊核协议，一边拿西方的资金，一边为可能的核武器能力提升而拖时间。现实是伊朗目前并没有生产出核武器，或者明显具有生产核武器的能力，该国只是具有生产核武器的条件和意识。不过这距离核武器成品还有一段不短的路，在这期间，美国也好，以色列也好，会有充分的评估是否用武力来解决问题。现阶段暂时不存在这个紧急情况，因此美国当然不会贸然动武。伊朗人举行反美抗议活动，美国目前对伊朗不动武的原因想想也不复杂，都不清楚伊朗核计划到底进行到哪一步，那要袭击他的什么地方，炸了所有核反应堆，但伊朗人肯定还有不为人知的秘密核反应堆，贸然动武会引发大战，伊朗秘密生产核武器的速度可能加快，这反而不利于美国的中东战略。因为伊朗核问题的困境是军事问题不能速效解决核武器问题，反而会衍生出更危险的新问题，所以制裁让伊朗因为没钱而失去所有能力，最终屈服。在现阶段来看，对美国人的目的实现是个符合利益的好方法。穆叔的判断是，如果伊朗依然强硬，那么在严厉的制裁下，未来的伊朗可能会成为一个类似上个世纪60年代之后的古巴一样，变成美国长期封锁的对象。伊朗古巴化之后，可能会国内发生一些变化，这也是美国以压促变计策的一部分。美国对古巴的长期封锁和制裁其实起到了很多作用，古巴20年来的不断改革就是一种变化，这种变化显然是有利于美国的方式进行的，伊朗在美国的更强大压力下也会如此，而且变化可能会更加迅速和剧烈。